头差不多可能3年啊4年的时阵，迄个时阵吼，我的姐姐啊，伊去台北读册，然后伫遐参与学校团契。哇！伊伫遐受到真大的造就，所以伊就真有负担，讲好，我要来培养我即个小妹，互伊会当也认捌信仰，所以伊送我一本圣经。迄本圣经吼是和合本，是较古早时代的和合本哦。迄个白板，迄个标点符号拢点伫足奇怪的所在，你拢看袂着。啊，规句话对细汉囡仔来讲，啊，规句话看落来拢感觉。哎呦，敢若拢看着，用看的拢感觉足袂顺的啦，啊，毋知影断句要安怎断哦。但是对细汉的我来讲，我敢若摕着一本足够的故事书，啊，然后阮姐姐嘛交代，啊，你为新约开始读，伊先教我人啥物叫旧约，啥物叫新约，啊，你为新约开始读是安怎？新约故事较好看啦，对无？因为足侪人的感觉拢是旧约的上帝拢专门咧共骂啦，足歹的。今日你若开始接触即个信仰啊，大家拢叫你为新约开始看吼。今日你若看旧约，吼惊一个无爱信耶稣，所以拢叫咱为新约开始看。好，我细汉我着有影为新约开始看。啊，虽然看无啥有哦，但是我头一日我着甲4本福音册看了啊。我讲哦，啊，遮好看，拢是故事啊，即个耶稣足够的啊，看。但是圣经嘛是安尼吼，虽然内底有真侪个故事，耶稣伊家己嘛讲足侪个故事，但是咱若干那家己当做一个故事看过，咱无去思考，咱无去体会遮个故事所要表达的意义，那安尼伊就干那是一个故事，对咱的性命无任何的利益，嘛无任何的帮助。所以对细汉的我来讲，看过准看过，啊，和我有关系无？无关系，但是若是咱开始停落来，去豆豆啊去思考每一段的故事，以及耶稣所讲出来的故事，伊对啥物人讲，是安怎伊要安尼讲，咱去思考，咱去体会，那安尼遮个故事就会对咱产生作用，对咱就会有利益。伫马太福音内底吼，咱会当感受着讲，耶稣敢若就亲像一个老师，吼一个律比，还是讲亲像一个演讲的人。伫马太福音内底有真侪耶稣的讲道，吼有真侪耶稣的讲道片，特别是到第13章哦，到第13章，咱今仔日读，你若为头前开始看，你会发现拢咧讲天国的代志。13章拢咧讲天国的代志，然后一开始是对一大群的人讲的，是对一大群的人讲，是对所有的百姓，对所有有兴趣的人讲。所以耶稣一开始讲到譬如，第一个譬如就是譬如讲夜景的譬如，经济也伫无共款的所在，会有无共款的结果。啊嘛讲皮仔和马仔的譬如。然后讲了，佮讲到挂菜机的譬如，佮嫁某的譬如，这拢是对所有的人讲的。不管你认同耶稣，还是无认同耶稣，伊是对所有的人、开放的人讲的，引起大家对天国的兴趣，引起大家想要去了解天国、想要入天国的兴趣。但是过来，今仔日咱所看的这段圣经节，是耶稣对群众、对百姓讲了后，伊回头入去到厝内，然后才对门徒讲今仔日的譬如。也就是讲，今仔日这个譬如是讲互耶稣的上接近伊、认同伊、跟对伊的学生所讲的，是讲互门徒听的。今仔日咱若做基督徒，咱应该是诚做耶稣的门徒，也就是讲啊，今仔日这段譬如是耶稣要讲互咱听的，所以咱需要特别开时间来认捌这段圣经。其实耶稣用真短、真简单的话语，就讲两个譬如。头一个人是找着宝贝，啊，另外一个人是一个神理人，伊要去找珍珠。这两个譬如，伊的结果拢真简单，就是发现，然后卖所有的财产，然后甲伊买落来。
这三个动作拢真简单，但是咱会当对这个简单的譬如内底去了解一个军队上帝、军队耶稣要入天国的人，伊会发生啥物代志？这两个譬如拢甲咱讲一项事，就是天国毋是现伫遐足明显，然后咱随看到，就会当随入去的。天国的譬如，耶稣讲，伊拢是安怎找到的？不管是你雕工去找，还是无小心找到。譬如讲，头一个譬如，即个人伊是拄啊，伊迄个宝贝，天国亲像一个宝贝，藏伫园林，有人找到。啊，即个有人可能伊是无小心的。伊可能比如讲古早时代吼，一区园，伊可能是互人做。伊毋是家己的园，伊有一日可能伊拄好伫遐咧，伫遐咧敲土，准备要甲土捧互送，然后要来野子的时阵，无小心互伊误着的，较亲像是安尼。伊可能只是拄好要准备要做啥物货，还是伊拄好咧找啥物物件，无小心互伊找着的，找着了，伊安怎扛起来？是安怎要扛起来？因为这地可能毋是伊的，但是不管安怎，天国伊毋是一种，互你看现，互你随着会当得到的物件，伊是需要一个敲找的过程。比如讲第二个，譬如伊讲一个生理人，伊咧找真水的珍珠，伊是有目的的，伊知影伊要找啥货，但是安怎，伊嘛需要一个敲找的过程。伊是带着即个目标，讲我要找珍珠，我要找某一个物件，我知影我要找啥，然后伊真正开时间去找。所以，咱甲天国的相拄需要一寡的时间，需要一寡的过程。天国伊袂雄雄出现伫你面头前，也是讲伊袂亲像迪士尼乐园，菜伫遐真好势，你去就有啊，代表。咱要认捌上帝的真理，咱要认捌天国，是需要一寡机会。那安尼，咱爱先问咱有咧找无？咱对天国有兴趣无？还是讲，咱的生命第一咧，超找啥物货咧？好，过来，这个经文继续讲，找到珍珠的人，还是讲找到宝贝的人，因着将所有的物件拢卖去啊！卖去一切所有的，为着要得到这个宝贝，为着要得到这粒珍珠。然后呢，咱来看顶一站吼，帮我往上，再往上。然后咱看这个譬如哦，伊讲这个人伊发现宝贝了，甲伊扛起来，然后伊想要去买一区园，然后伊是安怎欢喜卖一切所有。真欢喜哦，阁是真欢喜去卖一切所有，为着要得到这个宝贝。代表讲，这个宝贝啊，对伊来讲，找到这个宝贝的欢喜，毋那是一般的欢喜尔。这个欢喜是值得伊付出所有，将一切的物件来换这个欢喜。姊妹，咱有啥物物件是？有啥物款的欢喜是会当和你所拥有的一切相比的？咱会想哦，咱家己即马现主是咱有啥货？譬如讲，有的人可能有厝、有车，像我学音乐，我有琴，还是讲我有囡仔，我有我的工课，还是讲我有我的财产？有啥物物件是会当？互你欢喜甲会当用这所有的物件来相比的，有啥物物件好甲你会当愿意将所有的物件和伊相比？伫细汉的时候，我咧看这段圣经章，我拢一直感觉足奇怪，因为我无法度了解这种欢喜。我细汉看这段圣经章，我想讲，无这个宝贝是生啥款哈？是安怎？爱欢喜甲所有的物件买去，甚至我咧看迄个珍珠的譬如的时阵，我就有一个想法，我讲奇怪这珍珠是会食尔，是安那爱欢喜甲我爱卖掉所有的物件来买伊咧？
我咧想讲，这个珍珠是有偌好，是安怎？对细汉的我来讲，是安怎？我爱甲我的琴、我的谱、我所喜意，我开钱买转来，一切的物件，甲伊拢卖掉，要为着要换一粒珍珠，对我来讲，我无法度理解。但是这嘛，显现出一个问题，就是我毋捌珍珠的价值。所以，咱来想哦。当咱若无想要开费一切、付出一切的价值，为着要入天国的时阵，是毋是代表咱也无了解天国的价值？就是讲，一个物件你会愿意付出真济、真济的代价，就代表你了解伊的价值。这个物件对伊来讲真重要嘛？我咧看这段圣经在的时阵，我就想着讲。哇！若今仔日上帝教我讲，我甲我所珍藏吼，我就爱托托罗，所以我有过来只托托罗，啊，拢是日本原装进口的，毋是人凊彩黑白做的迄种。我就爱做侪托托罗。啊，若有一日上帝教我讲，来，我送你一台 Steinway， 莫 Steinway 啦 ，Boston， 像咱即台就好啊，即台钢琴。你甲你所有你上爱的托托罗换一台钢琴，买无？我当然嘛买，是安怎？因为钢琴对我来讲重要，钢琴我了解伊的价值，所以我愿意付出我所有我上爱的物件来换一个有价值的物件。所以，若是讲咱对天国咱无认同伊的价值，那安尼咱就无法度体会到是安怎有人会欢喜。真欢喜，要卖一切所有，为着要得到伊啊！所以对安尼，咱会当发现天国第一，伊毋那是一个需要憔悴的；第二，天国伊对咱有一个考验，就是考验咱的眼光啊！咱敢认会出天国的价值伫倒落？也是讲，咱敢有认同天国的价值，认同耶稣的价值？我想即个譬如真简单，但是伊对咱发出一个真大的挑战，就是到底啥物有价值？对咱来讲，到底啥物有价值？坦白讲哦，要认同天国的价值是有困难的，因为即个世间所流行的价值，和天国的价值定定是倒并的。比如讲，咱的世界，现主时的世界，真要求你的效率，要求你的效率，代志上好是爱紧，爱随会当做较好，啊，然后上好是拢袂当有重大。但是天国的时间的感觉，天国对效率的要求，敢若和咱无相像呢？安怎讲哦？我举一个咧，足简单的咧，耶稣讲伊足紧就要转来，对无？足紧，偌紧，2000年过啊，有紧无？你开始感觉到，天国的时间，天国的价值观，敢若了和咱无相像哦。咱真要求效率的时，天国敢若无遮尔要求，但是有的代志，阁是咱等甲伫要等袂落，等甲海枯石烂，感觉伫要上帝是毋是甲我放屎的时阵，雄上帝阁代志一下就拢做好啊咧。那安尼，世界对时间的理解，和天国和咱的理解，是毋是阁无相像？阁来，即个世界嘛，足意爱有名声，爱有利益，大家拢足爱追求讲我互家己足强盛。但是天国介意注重的是啥物款的人？是美色的人，是软弱的人。所以耶稣毋则讲，咱若无活当亲像囡仔，袂当入天国。毋是讲爱像你爱你变甲足少年，是天国是完全接纳即种无愧力、总是真单纯的人。天国所要求的，毋是名声，毋是利益，也毋是强大。甚至当圣经咧形容上帝的罗卜，也咧形容耶稣的时阵，圣经安尼讲，伊无好形状，也无威仪，
咱看伊也无好形容，互人通形容伊，就是看起来一般人看到上帝所爱的即个萝卜，咱看袂顺眼啦。咱所以爱的，往往可能和天国所注重的人无共款。过来，即个世间的人嘛，足伊爱互家己愈来愈厉害，互家己愈来愈强盛。上好是我家己赚的钱会当愈来愈多，上好是我的地位会当愈爬愈悬。总是天国的价值是安怎？是咱会将咱得到的分互边仔弱小的人，将咱的利益、将咱的快乐分享互边仔弱小的人，毋是咱一个人强大就好，是大家做伙得到利益，大伙做伙成长，这是天国的价值，和咱的世界所流行的其实是真无相像的。那安尼，咱来想，咱看会到天国的价值吗？咱有认同吗？还是讲，咱会欢欢喜喜想要得到伊嘛？所以，当耶稣咧对门徒讲这个譬喻的时阵，伊嘛是咧不断咧挑战门徒的眼光，咧挑战因对是安怎来群对耶稣的思考，是安怎你要来群对我？我即个耶稣毋是好野人，吼！耶稣的爸爸是做木工的。是安那恁要来军队我？然后也咧挑战门徒讲，伫咱军队耶稣的过程当中，咱的眼光敢有受耶稣的影响？咱敢有将耶稣看做宝贝的代志，也将伊看做宝贝？咱敢有豆豆受耶稣的影响，将耶稣看做有价值的代志，咱嘛甲伊看做有价值？咱敢有将耶稣看做重要的人，也看做重要？这是第一个挑战，什么代志有价值？再来第二个挑战，就是咱愿意付出偌济代价。耶稣这个譬如讲，找到宝贝、找到珍珠的人，伊是欢欢喜喜卖掉伊所有的一切，所有的一切。为着要得到这个宝贝，这段经文，互我真想袂通的是，什么物件真正值得咱开费所有的一切？因为我谈多所久的咧，我讲琴好啊，对我来讲琴，我了解伊的价值，我嘛真意爱有一台好的琴。总是咱讲要买一台琴的时阵，咱敢有可能真正将所有的钱拢落落？其实无可能啊，对吧？咱会想讲，哦，我会根据我家己经济的快乐，哦，我的经济能力到怎样，我要付出我付会起的代价就好啊。然后咧，剩的我还留的啊，我爱过生活，我爱食物件，我爱饲囡仔。到底有啥物物件真正会互咱将咱所有的一切拢甲落落？为着要入天国，咱敢会 all in？all 就是全部啊 ，in 就是拢甲落落。啥物物件会互你 all in？ 啥物物件、啥物代志、啥物款的价值，互你真正感觉讲重要，甲你要将所有的一切拢落落？坦白讲，可能真困难。为着入天国，将所有的一切拢落落，毋知影咱做会到抑袂？将咱所有的一切落落，包括咱的感情、咱的时间、咱的金钱，拢甲落落，真正有可能吗？若是咱咧想讲，我可能做袂到的时阵，那安尼咱来想耶稣，耶稣伊就是 all in 的迄个啊，敢毋是？耶稣 all in 到什么程度？耶稣伊圣经讲保罗形容讲，伊是放下伊伫天顶尊贵的款式，然后咧，道成肉体来到世间，为上无路用的 baby 开始做，红孩仔开始做，然后耶稣伊所入来，伊所
降生的家庭，佫毋是好野人的家庭，嘛毋是国王的家庭，嘛毋是讲政府官员的家庭。一出生我就有真有影响力。咱若看即摆的现代社会，咱就知吼，人拢讲啊，头对胎比较重要啦。就是你若有好的家庭，你有好野的老爸、好野的老母，你的爸爸妈妈伊的政商关系很好，你的人生就比别人成功一半了啊。敢毋是安尼？但是耶稣遮个物件，伊无靠爸，你知无？伊无靠因老爸，无靠伊的天父讲好，我是天父的独生圣囝呢。安尼我即马就来拣一个，伫地上嘛是上尊贵的家庭，我要出世伫遐。无，耶稣伊放下遮所有的，然后伊选择一个善车的家庭。然后，伊是为一个上无路用的红鞋仔开始做，应甲即种程度。然后，伫伊一生当中，伊是拢含遐个破碎、软弱、受困住的人做伙，甚至到尾仔，伊真正献上伊一切所有，包括伊家己的性命，将伊付出来，为着安怎？为着要互伊身躯边的人会当经验天国啦，为着要互每一个人经验天国，得到天国，会当入天国，耶稣all in。那安尼，为着要入天国，为着要回应耶稣，为着要和耶稣伫同一个国度徛起，咱阁愿意付出偌济的代价来得到即个天国呢？也是讲，咱愿意付出偌济的代价，互天国现主时就会当实现伫咱的生命当中。现主时，咱就活甲亲像咱即马就活伫天国共款的。咱为着要互人看见，咱就好亲像咱即马就活伫天国内底，咱愿意付出偌济的代价。咱愿意互上帝的旨意行伫地面，亲像伫天面。咱愿意付出偌济的代价，才会记得哦。耶稣这个譬如是对门徒讲的，所以也就是讲，当咱选择成做基督徒，就是咧选择成做耶稣的门徒。那安尼，咱就真正爱真认真来思考，咱有认同天国的价值也无？然后，为着要得到天国，为着要实行天国，互伊出现伫咱的身躯边，出现伫咱的生活内底，咱愿意付出偌济代价。其实，当耶稣讲这个话的时阵，对门徒来讲是一个真大的挑战，因为可能一开始门徒因来跟对耶稣，因可能毋是为着要付代价才来的。对一寡人来讲，伊可能想要借机翻身啊，要咸鱼翻身啊。我若对着一个这个看起来真有名声、真有地位的人，我做伊的门徒，无定以后人也会尊重我啊。好，咱来想哦，耶稣的门徒有啥物款的人？有掠鱼的对无？啊嘛有啥？有一个奋锐党西门啊，为着政治的利益的人嘛有啊。可能大家来跟对耶稣一开始并毋是为着啥物天国，可能是为着伊理想当中，伊想要实现伊的政治理想。有的可能只是想要得到更较好的身份甲地位尔。所以耶稣来对因发出挑战：恁想要得到啥？啥物代志对恁来讲有价值？恁愿意付出偌济代价？那耶稣我看做有价值的代志，恁敢真正愿意也all in付出所有来得到这个？我想一开始门徒并无真正想要按正开会所有来跟对耶稣。虽然每一个人看起来拢敢若我已经甲头路拢洗掉啊，我放下所有来跟对你，但是正经讲要 all in 的时阵，其实因一开始做袂到。安怎讲？看到耶稣疯了就走了了啊，惊到要死啊！敢毋真正 all in 无啦？因先要先自保较讲嘛。但是当这门徒真正看到耶稣
付出一切 ，all in， 将性命拢付出去啊，将所有伊会当互咱的拢摕出去啊。看到耶稣顶伫十字架，然后佮看到耶稣对死过活，因才真正了解着讲，哇，天国是完整的，毋是凊彩讲讲的。付出所有，毋是凊彩讲讲的；付出大家嘛，毋是凊彩讲讲的。因看到耶稣的 all in 了，因的性命眼光较真正得到换新。所以到后来，咱若看圣经咧记载遮的文道，咱嘛看到因的性命大大得到改变，真侪人就真正开始 all in 啊，将因的时间、将因的性命、将因的快乐、将因的热情，拢投入伫，互正人会当明白天国，互正人会当进入天国这项代志。为着传福音，因开始大发热心，甚至有的人嘛像耶稣共款，将伊的性命拢献出去啊。那安尼咱咧，伫现在即个社会，伫即个时代，咱为着要互人经验天国，为着要跟对耶稣，咱阁会当付出偌济的代价呢？我想我要来分享我一个同学的故事。我即个同学伊是一个原住民，伊是泰雅族的一个原住民。所以咧，伊为泰雅族来，是毕业了受派，嘛是爱转去伫泰雅族的部落内底。坦白讲吼，原住民教会真济是有影真弱小，也真困难。困难到啥物程度吼？我是读台湾神学院毕业的，伫台北阮神学省一个月实习的津贴，上无嘛有12000箍。神学生哦，一个月会当教会会当支付咱社礼12000箍。我即个同学做传道受派，转去甲原住民的部落的时阵，一个月领的比我做神学生的时阵佫较少。咱敢会当想象？伫台南一个月无12000箍，我毋知影咱活会落去抑无吼。但是伊去迄个所在，一个月会当摕比神学生佫较少，甚至教会也无一个正常的牧师馆通互伊住。教会只会当互伊住的是啥物空间哦？教会的灶骹。讲团队歹势啊，阮干若剩你个灶骹会困一尔，无你看要困礼拜堂无？安尼哦。伊就抽口仔抽着也毋你就爱去啊！坦白讲吼，伫原住民，若是讲伫咱的中会内底吼，伫咱平地中会，咱叫平地中会，伫咱的中会内底，咱其实是有规定讲，牧师袂使兼职，你袂使去打工啦，你爱专心做牧师啦。但是伫原住民的部落，因为因知影教会实在是付袂出社礼，所以传道你若要去打工，嘛是 OK 哦。其实教会袂教你安怎，所以有一寡人伊会选择讲，我着去打工，我去食头路，然后咧拜6礼拜我就来维持教会礼拜正常运作。其实我即个同学伊嘛会当安尼做，但是伊无，伊讲。伊来到迄间教会，伊看见因毋若是一个建筑物真破碎的教会，伊也看见迄个所在的人心灵真破碎。因迄个部落哦真小，无讲介大，可能比咱可能差不多交咱东门里安尼差不多尔啦，一个里安尼。但是一个里有7间教会，你会当想象袂？一个里有7间教会哦，拢安怎来？冤家分出去的，冤家分出去，本来伫天主堂，做伙冤家，总走来长乐教会，搁冤家，搁安怎？无就开一个真耶稣教会，搁冤家，搁来咧，无灵粮堂好，搁来咧，信义会好，冤家分出去的，一个小小的里有7间教会，拢是冤家出去的，所以伊看见讲，迄毋若是一个经济破碎，礼拜堂真破碎。含人的心灵也真破碎，因为大家感情拢无好，所以看见讲，我若要互遮的人会当体会到耶稣所讲的彼此相疼是安怎，
伊就袂当选择讲，我平常时我要去打工，我要去趁钱。伊讲哦，我应该爱伫迄个所在陪伴因去面对心内底的受伤的代志，然后教因怎样和好，教因怎样彼此相听。所以，伊无去打工，伊选择认真去陪伴教会内底每一个伊看会到的人。然后呢，毋若是安尼，我讲伊领比新学生搁较少，对无？哦，袂要紧，伊原来拢奉献转去。all in 甲啥物程度？叫因爸爸来，因爸爸帮伊去牧师馆，佮帮伊甲教会本来破鼓鼓的所在，拢甲伊修理好势。阮去的时阵，完全看袂出讲，这本来是一个破鼓鼓的礼拜堂，看袂出来。本来为一个敢若有灶骹的所在，变做一个有正常牧师馆的所在，有所在通困，有所在通互伊写讲道片。然后伊就伫遐带伊的家庭，伊的爸爸做伙投入伫恢复、修复迄间教会的事工内底。然后教会就开始看见，伊真正是all in，毋若是将钱、伊的收入、伊的社礼奉献，也将伊的时间奉献伫迄间教会。然后咱来知影，伫山顶的部落要看医生是有够无方便的，无方便。啊，你若部落内底拢剩时代袂晓开车，要安怎？干那团队会晓开，所以伊搁爱兼救护车。迄个时代伫遐咧客我，来，紧来，我带你落山，带你去看病。伊就是安尼真用心，将伊的时间、伊的金钱，甚至伊的青春、伊的心，拢奉献伫迄间教会 all in。当遐的兄弟姊妹看见讲，哇，一个少年团队将一切伊生命所有的，差不多拢落伫即间教会，有啥物款的影响？天国像一个家母，一开始小小，然后伊会捧起来。所以遐个兄弟姊妹看见团队奉献，哦，团队领的比阮趁的搁较少，团队拢奉献啊！安怎？兄弟姊妹开始奉献，教会经济就开始恢复。然后咧，大家开始学习怎样回失的，怎样和好。所以一寡过去互教会赶出来的兄弟姊妹，也豆豆会当转来到即个所在。伫迄个所在，因看见啥物是天国，啥物是彼此相听，啥物是上帝的听，会当帮助因彼此和好。伫遐，因嘛看见啥物是无私的爱，啥物是上帝对因无保留的迄种听。所以到后尾，兄弟姊妹也真愿意开时间、开金钱、开气力，伫迄个所在，为着要互迄个部落的人，拢会当经验着天国的福音。那安尼，搁要转来问咱家己吼，为着要互天国落实施行伫东门教会即个所在，咱愿意付出偌济代价？all in 看起来敢若是咱已经失去所有，付出所有，看起来敢若拢无啊。但是实际上，咱会因为得到天国，咱会因为有耶稣、有天国伫咱当中，咱会开始经验到什么叫做看似样样都缺乏，却样样都有。看起来啥物拢无，啥物拢弹出来啊。但是实际上，咱会当得到的，比咱所想象的会拢搁较济。愿上帝帮助咱，咱会当先去经验耶稣all in 的听，然后令咱的生命 all in 来回应伊，来跟对伊。我相信咱就会开始去经验到，哇，天国实际上发生伫咱身躯顶的时阵，迄种的欢喜，迄种的幸福，是超越咱现主时咱所拥有的一切会当比拼的。咱做伙来用这首信息来回应上帝，对主的人有幸福，兄弟姊妹，咱敢真正幸福？咱
咱敢有去开始经验着，我奉献一切，我付出代价去跟对耶稣，然后会有啥物物件出现伫咱的生命中？有啥物代志会发生伫咱的生命中？我感觉这就亲像一个宝贝，是值得咱开费性命、开费开力去敲找、去冒险、去经历的。咱做伙来吟这首诗歌。对主的人有幸福，那阵忧伤真快乐。但是叫我落饮食，满心平安真得意，为的快乐，对主的人快乐，主的快乐无通比，心地条条多欢喜，去了主通帮你，主的快乐永远通得主快乐，对主的人有幸福，看也可通的快乐，地主好引致我心，无止袂尽地开声音，为的快乐，对主的人快乐，主的快乐无通比，心地条条多欢喜，去了主通帮你，主的快乐永远通得主快乐，对主的人有幸福，虽然行暗所过，那对耶稣的脚步，会伫主甲人归路，会伫快乐，主的快乐无通比，心地条条多欢喜，去了主通望你，主的快乐永远通得主快乐。all in 来军队耶稣是一场冒险，但是我相信，当咱军队耶稣，咱就会找到天国的宝贝，然后对迄时，咱就真正会当得到大大的欢喜。咱做伙来祈祷。你免上帝，阮感谢你，因为你听阮，你有赏赐你的独生圣子耶稣来到这个世间。你将你上疼的囝赏赐予咱，阮看见你对阮all in的疼，阮也对耶稣的心肠看见伊为着互阮经验天国，成做天国的百姓，迄款付出一切all in的疼。主啊，我也知你对阮现主时，你对阮发出每一个人有一个邀请，就是邀请阮也会当all in。将生命的一切付出献上，交托伫你。主啊，有的时阵，阮的心会惊吓；有的时阵，阮会有保留；有的时阵，阮毋敢去想象，当阮付出一切，阮会得到啥物。总是主啊，求你帮助阮，互阮看见你伫阮头前伫行，互阮会当放心、勇敢、欢喜来跟对你。互阮会当对安尼all in来得到天国的宝贝，
也互阮会当得到生命中大大的欢喜。愿你是阮祝福伫每一个听你的话，搁去行的人。祈祷奉主耶稣的名求，阿门。咱做伙用奉献来回应上帝。谢。好，咱做伙来看即礼拜的报告。即礼拜三，咱的巴吉列圣经学堂的进度到伫使徒行传14章第1节到28节，请咱会当备办心做伙伫山顶面，咱做伙伫网络顶面做伙来学习。再来，今仔日老牧师和圣歌队做伙伫台北灵修旅游，然后今仔日伫台北中会的大稻埕教会，因要伫遐来服侍，咱也为因代祷，求主保守因会当出入平安。后礼拜咱要举行圣礼典，伫礼拜中会举行洗礼甲圣餐，所以若是要领洗礼的人，请咱爱伫8:40伫教育大楼的会议室伫遐来集合，然后礼拜后咱要伫咖啡屋来召开小会，所以请小会员爱备办心参加。后礼拜嘛是父亲节吼，所以咱要伫父亲节时阵举行联合的感恩礼拜，所以第1堂甲第2堂会联合伫上午9点就开始礼拜，牧师会用台语甲华语做伙来讲道吼，所以若是你是华语堂的兄弟姊妹，咱嘛会当伫遐做伙来礼拜吼。然后，咱的绘本吼，伊莱莎甲伊丽莎白的绘本已经够啊吼，而且你有买，你有附件的兄弟姊妹爱会记得去摕。然后，咱的协会伫顶礼拜，吼，伫顶礼拜咱有伫生活美学馆伫遐参与一个山顶海味咧推广台湾话的活动，然后咱嘛有将咱伫遐摆的展览吼，咱所做的活动，咱的单位，咱有家己刷转来教会食，所以咱当然会当有闲，咱会当伫边仔吼，就是伫
咱礼拜堂甲教育大楼种这个走廊遮吼，拢有家己咱所做的物件伫遮来展出，大家会当做伙来看，有写一寡念谣吼，会当带囡仔，特别带囡仔教伊安怎讲咱的母语啦，吼。逐当若传道书要考考台语，拢考甲哀哀叫。坦白讲，台语无遮难啦。咱定定含囡仔讲就会啊，慢慢讲，哎呀，阮的囡仔拢袂晓讲啊，是咱拢无咧含伊讲嘛。姊妹，你看到阮囝爱含伊讲台语哦，阮兜即两个是讲台语大汉的，看电影主你甲伊讲台语，所以就是安尼，咱带囡仔，特别你若囡仔伊无惯势讲台语，无惯势听台语的，特别咱爱用即个方式，互伊当去感受台语的水，台语的好，安尼咱的母语才会当传承落去。好，咱有几位的人客伫咱当中头一位邓朱文还是莫文？邓朱文姐妹吗？这边是秀碧姐的朋友，感谢欢迎。再来第二个是曾小薇议员，和咱的里长拢伫遮伫头前。真欢迎再来有对宜兰教会来的李怡山兄弟伫后壁。真欢喜会当和咱做伙伫遮来礼拜咱会后嘛会当彼此招呼。好，咱做伙读今日金句咱读两道来。伊一个找着一粒真值钱的珍珠，就去卖一切所有的来买迄粒珍珠。马太福音13章46节，搁一遍。伊一个找着一粒真值钱的珍珠，就去卖一切所有的来买迄粒珍珠。马太福音13章46节。好，请咱做伙来起立来吟圣诗391首，学老天顶主宰。受上帝的祝福，愿上帝的平安伴过一切人所想会到的，伫基督耶稣内底保守恁的心甲恁的念头，也愿全能的爸囝圣神三位一体上帝赏赐稳定，常常甲恁伫地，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坐庙道避会。
ครับ